来，朋友们，好长时间没有跟大家面对面这样喝酒了，还是特别开心的。大家不用担心我酒驾，因为喝完酒以后，咱们直接在车里边就休息了，车里边是有空调的。来，好长时间不见了啊，老规矩，第一口敬大家，大轩赔一个。行，今天的菜还是挺丰盛的，虽然是盒饭啊，但是我们经常点这个菜，有荤有素。来吧，第一口下酒啊，尝一口肉，红烧肉。来。喝着小酒，朋友们，看看这4份菜还是很丰盛的啊！最后来一盒米饭，太幸福了。在户外吃什么东西都香，特别享受这份感觉，感觉特别的轻松啊！大家看我这辆车有水有电啊！刚才咱们拿这个户外电源，用家用的电磁炉啊，将近2000瓦的一个功率，烧壶水很快也就烧开了。所以说这个电源现在目前大学用的还是不错。来，朋友们，也是个小广告啊，因为现在将来旅居啊，在路上的这个费用也好，或者说干一些自己喜欢的事业也好，咱们都靠这个养家糊口。所以说大轩带货也好啊，或者是将来旅拍，没有什么遮遮掩掩了，咱们就是卖露营装备了。也希望大家能理解，我相信很多朋友应该是理解的，毕竟每个人都要吃饭。来，兄弟们，说心里话，特别希望有退休的那天，到退休那天，也许就没有那么多的牵挂，没有那么多的压力了，自己能开着心爱的小车，不管到处是床车也好，包括房车也罢。咱们都非常喜欢这样的一种生活。由于口罩原因啊，现在很多想去的地方咱们都去不了。但是天天摆弄摆弄我自己的小车呀，放一些炉子、罐、瓢盆啊，什么东西放到哪合适，这个过程大轩非常的享受。跟之前在 H9 里边也是一样，其实把它就当成一个小家了，慢慢的去布置，所以说也是特别喜欢这种生活的。来，朋友们，再喝一口啊！我特别享受这种田园的生活，自己种种花、种种草，养养乌龟啊，喂喂小狗，感觉也是挺开心的。院里边这几只小狗啊，现在让我喂的狗粮都不吃了，也特别的馋啊。当然，整个生活房车的兄弟们啊，一般有生盘生菜也都拿过来，所以说5只小狗现在长得还是挺强壮的，起码比狗妈妈要胖一些，感觉特别的轻松啊。在班上这种心情也是特别好。来，朋友们，也可能好长时间没有跟大家喝了，有点语无伦次，但是大轩真的非常开心。走一个，瓶里边不多了啊，有多少咱倒多少，酒了不能贪杯，但是开心之处啊，跟兄弟们姐妹们聊聊天，多喝一杯倒也无所谓。哟，这一杯应该能倒完啊，2杯酒也不多，也不少。现在年龄大了，也不能喝太多。来，朋友们，再喝一口啊！今天大轩真的高兴，又回到以前的感觉了。吃口肉。有些朋友看到这儿说，你这个魔盒里边为什么不做一套桌子？其实我个人觉得啊，在户外有一个相对来说啊比较平整、比较舒服的宽敞的大桌子还是非常有必要，因为它折叠起来没有多大。这个魔盒你不能想着大而全，所有功能都放进去，但是就跟房车一样，所有功能都放进去，所有功能都用不好。所以说我决定啊，做了3个非常大的储物的抽屉，大家看里边可以放很多的东西啊。桌子咱单独支一个不就行了吗？切个菜、办个工，对吧？干个啥都很方便。即便现在下雨的收也是非常快的。所以说。定制化改装就是这样。有些朋友你需要桌板，咱们这个魔盒也是可以给你做进去。如果说大家跟我一样需要一个很宽敞的空间的话，我个人觉得啊，还是额外带一套这个折叠桌会方便很多啊。来，朋友们，再喝一口。这个东西没有对错，只有喜欢不喜欢。经常有粉丝朋友问大轩说，还会不会开着车出去旅拍？还会的，但是要有一个时间节点，因为最近来改车的粉丝还是非常的多。兄弟们也需要我帮忙去再做一些线上的宣传啊，所以说大轩现在目前是走不开，但是只要是得空啊，无论是周边附近的短途啊，还是说来一个长途穿越，这个都是有可能的。我特别对冬天冰天雪地的这种东北啊有这种情节，再加上有远方特别好的亲戚啊，所以说到时候再说啊，也可能是新疆。别看我是干旅游主播了，到现在为止就没有去过新疆，所以说心里边一直有这个念想，也可能是吧，持续的把视频改装会拍下去，也可能哪天心情不好，喝一杯小酒，一脚油门咱也都窜着走，所以说也不好说，朋友们。酒不敢跟大家干了，因为2杯酒也不少，咱慢慢喝。这期节目就到这儿了，朋友们，我是大轩，下期见。家常菜配小酒，带酒。我只想躲在这里，躲在这里，放空自己。